聊得来啊，聊得来，然后有气质，看着顺眼就好了。我明明没有听过，可是我在梦里面一直听，还有一个男的跟我一起听。黄宇轩，生日快乐！我好像跟他已经认识了很久很久。我觉得陈玉茹好像在电影版里面突然变比较好看，虽然他有几场戏感觉需要护发，但大部分就都会觉得说，哎，怎么陈玉茹在这边好像在电影版变比较好看？好想你啊！只要能够改变未来。只要他可以平安的度过今天，其他都不重要。能有一个机会是以相同的角色再一次聚在一起，是蛮特别的。剧版的时候比较像是我们在创作这些角色，那角色有了自己的样子，被观众记住之后，我们在电影版反而要去模仿自己曾经演过的角色那种感觉，要把那个状态跟感觉找回来。对，而且还蛮奇妙的，很放松，不用磨合，也不用在那边前辈好前辈好这样就。你干嘛这样？你拍剧版的时候也没有前辈好前辈好啊？有啦，哪有？一开始有啊，有吗？对啊，一进来就站起来前辈好前辈好。但是他是说初次见面，以前都看小侄女，这个真的是。那我现在其实就。聊得来啊，聊得来，然后有气质，看着顺眼就好了。对，所以年纪上你都没有特别限定。不会。相差11岁。你刚刚为什么要指他们？我都没有，我是习惯都。我没有跟他差那么多岁。没有没有，开玩笑开玩笑。没有，我没有跟他差那么多岁，但是我跟波宇有。我是不会被，就是不会有年龄限制，所以。那会有身材限制吗？身材限制。当然，就是希望也对方也是可以是一个自律的人这样子。哦，都不吃炸物这件事，回答很保守。不会啊，不会啊，吃东西还好啊，但是我希望可以有这个运动习惯啊，觉得运动身体才会健康。因为这几天都在宣传，然后就也没有时间好好坐下来吃饭，所以就有稍微放肆一下，放肆一点。你的放肆也是蛮克制的，其实。没有，我就稍微。可是就是还是会，他还是会稍微有点忌口。像刚顶呱呱。就是炸的他就不吃，他就是过来闻了一下就走了。没有，可能没有，因为现在也习惯了啦。其实是可以吃，没有问题，只是现在也习惯，就是感觉好像吃了就会有点负担，身体也会有点负担。你是都追别人还是被追？追别人是这样。怎么的飞法？对啊，以前当然会有经历过，就去福利社啊，然后去买饮料，对，然后可能就会知道，欸、不好意思，我在，对，开玩笑的，就会知道那个女生喜欢喝什么，然后会去福利社，每天都会固定买一瓶。但我应该是会再上下班了，就是可能如果真的有进一步的话，可以当司机的部分，对。就是可以会跳表去哪里？会跳表，看个人，对，看你有多喜欢他。我也没有，就是也乐于接送嘛，对啊，对啊。那会在桃园的 ，OK 啊。台中 ，OK。台南 ，OK。为什么不一起坐高铁？啊？台南的话，你说接送啊？哦，好。对啊。